好，今天我们来谈一下这个克拉克啊、哦，新的克拉克。今天是他的现实投宝箱。好，来，首先我们先看宿命部分。宿命部分除了第二条，猫娜跟拉尔夫可能有一些人只有一只比较难集之外，其他基本上紫苑应该也大家都有，那这个就不用说，应该只有第二条会比较难集。好，然后是率炫勋章跟空手道秘籍。其实现在都可以换哦，都可以换，所以这个勋章募集部分也都没有差，不管是什么都无所谓。好，那我们一样哦，先从第四技能看起。好，登场时提升自己的绝技伤害，己方怒对成为获得 50% 效果，然后增加这个暴击强度。好，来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这个登场时场上每名己方的格斗家都提供自己 4% 暴击跟 4% 伤害。好，各位先不要看这个现在有多少趴，因为开门之后应该都会增加，具体多少我不知道，因为我没有玩路符。好，总之一定会比现在多啦，我觉得一定会比现在多。那随便叠都是20-30% 以上，20%、30% 的暴击率伤害率哦，这个都不用想。那敌方一样给他这个每个人都给他 5% 的暴击跟免伤，一样开门应该都会提升，所以我们现在就不讨论他的数字的问题。好，那他自己一个人的时候也会有增加，一样开门之后都会变高，所以都不讨论数字。好，这个被动就蛮猛的哦，这个被动蛮猛的。来，这个他的这个被控怒的时候，他自己可以回怒，然后补怒嘛，回怒补怒，那等于说他不会太怕控怒的效果，除非那个人控怒扣太多了。OK， 好，我记得开门之后这个好像变成额外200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确定哦。好，主要是这个敌方回合开始降低敌方后排怒气，随机降低吗？哦，是随机降低哦，不是后排，我以为是后排。好，敌方回合开始的时候，敌方的人会被降低100怒气，我觉得这个蛮好的咯。我记得开门后好像变成降低200，我没有很确定，不过这个是一个被动，别人开，譬如说别人第二个回合要开始了，突然他满怒就被你扣了怒了，所以其实这个效果，我在路板看到这个效果是我自己觉得蛮惊艳的哦，是还蛮好的，被动扣怒哎，被动扣怒真的蛮好的，但是争霸的时候无效，登场一人无效。好，那他的主要的就是要靠叠加剧痛潜能啊，不管他的小技能，还有这个大招，还有被动都是跟剧痛潜能有关哦。好，他的这个生命比例。低于 50% 的时候会获得一层，然后被打的时候又会获得一层，就是低于 50% 被打，好，最多四层，那他会获得 100% 的免伤率哦，所以说你获得免伤率同时你会变得很硬哦，会变得很硬。OK， 他但几层跟不是变四层就 400% 哦，他只是慢慢你被就是慢慢减少这样子，他都是 100% 的，都是 100%。 好，然后这些我们就跳过，然后。好，这边他有个免死，不会立即死亡，受到致命伤害不会立即死亡，清除负面，然后回复生命跟怒气。好，他这个战鬼并不是特别的强哦，先跟大家讲，因为他立即触发恢复 20% 生命，所以等于说你满血是 100%， 你被打到0之后你又多了 20% 血，如果人家继续打你你就没了。他这个战鬼不是特别强哦，没有像紫苑那样子回来又满怒，然后很多血什么的。好，这个战鬼没有很强，但至少是多一次致死，这个免死效果还不错。好，然后这个援护阵至少存在三名怒队成员，额外提升 15% 暴击率两回合。好，这个等一下很重要，再跟各位说。我们继续看他的这个大招部分。好，攻击弹体提升攻防，然后。这个都无所谓哦，然后一样，这个若生命比例低于 30%， 你开大的时候会获得剧痛潜能，一样用来叠这个剧痛潜能的。我刚刚讲过，剧痛潜能可以让你的被动小技能跟这个大招都有额外的提升。你看这个提升是什么？绝技，首次绝技获得 50% 暴击率哦， 50% 暴击率啊，各位，所以等于说它暴击率非常的高、哦。如果你有剧痛潜能的话 ，OK， 那觉醒之后。我记得它会变成箭射伤害很高，箭射伤害非常高哦，因为我看路板的是这样子，六门之后觉醒就是箭射伤害非常的高哦。好，那我们再看这个小技能，
来这攻击单体，然后雄浑的提升回怒速度，不然就攻击伤害增加，然后一样哦，剧痛潜能增加他的小技能概率，增加他的小技能的概率哦。不过现在很多都是100%小技能，他这个叠加40%最多，其实也够高了啦，也够高了。应该开门之后搞不好有个增加，反正就是假设他场场都小技能就好了。那对，其实也不是什么很大的提升，因为小技能概率现在15只子好像。小技能概率都很高啊，都非常高，不然就是开大之后必定小技能啊，这样子。好，那重要的是它可以回血，有没有？它触发之后可以回血，所以算是还不错的，还不错的。好，那我刚刚讲到很重要一点，那等一下我们还没讲完。首先我讲很重要一点是它必须要叠剧痛潜能嘛，剧痛潜能一叠，你的被动小技能跟主动技都会增加，这一点记得。好，那再来是它的酷熊之魂。酷熊之魂，我很喜欢这种战魂，是怎样的魂？熊虎魂，熊虎魂非常好，像紫苑，像无界，像噩梦稍微虎魂弱了一点，但是它也是一个熊虎魂。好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它是以熊为主的熊虎魂哦。那紫苑跟无界是以虎为主的熊虎魂。好，我们来看它的初始怒气，反正它就一只初始会满怒嘛，然后敌我双方获得怒气。我很喜欢这种战魂，我超喜欢这种战魂，太棒了。好，但是仅仅这样，我不建议各位拿这个克拉克。为什么？来，除非你有三个条件。第一个条件，来，你有拉尔夫。为什么有拉尔夫？提升智商 50% 怒气回复速度，其余怒对获得一半效果。来，你的克拉克不是只有第一个回合打伤害吧？你还要回怒效果，刚刚我们有看到有很强的回怒效果吗？没有，应该没有。他除了有虎魂跟小技能打到熊魂可以加回怒速度之外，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回怒技能，对吧？好，那他这个提升自身 50% 怒气回复速度，其余怒对获得一半，一半是多少？ 25%， 等于如果你有拉尔夫的话，你的克拉克就被动就有 25% 的怒气回复速度，这个强不强？强很多，强很多。所以我建议你有拉尔夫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条件，第一个条件哦，就是你要拿这张卡的第一个要素。好，再来第二个要素是你要有先手，没错，你要有先手，因为刚好这张卡并不是这个非常的，应该说这张卡不是生存能力非常好的卡，那他后手也没有免疫负面。对，那如果你先手，你没有先手的话，其实这张卡的效果很差，这张卡的效果绝对不会好。所以你前提你的对手你要是先手，好吧？如果你后手不建议拿，然后你没有这个拉尔夫也不建议拿。好，那我记得还有一点，我想一下，刚刚好像有讲到三点，对不对？一点是拉尔夫，第二点是先手，第三点是。好，我们先看这个猫娜好了。我记得猫娜的部分，它也是怒对，没错。最好的话，你是要有猫娜、有拉尔夫、有克拉克这三只在。来，三只可以有什么效果？各位有没有忘记？来，这里三只的话，你又额外获得这个15%的暴击率，15%的暴击率。好，虽然没有很多，但是对于一张公卡来说，你就是要确保它一直暴击，一直爆，一直爽，一直爆，一直爽。这就是对于公卡它的核心价值哦，它一定要暴击嘛。然后你现在你也不可能只有开场一个雄魂大嘛，那你就用岩克就好啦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的回怒速度很重要，再来是你的这个暴击率很重要。好，就这几个、哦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基础面板，暴击率很高，暴击率很高，因为这个。39我比你们多，是因为它正常应该是35，那因为我的神器有加暴击率，所以它的被动就自己跌上来了。好，暴击率很高。好，那大概是讲到这边哦。好，刚刚讲到我们几个嘛，总之我推荐你们拿这张卡，第一个是你要有拉尔夫，第二个最好有猫娜，第三个你必须是先手。如果你有其中一个条件没有符合，猫娜我觉得还好，你要有拉尔夫跟先手。如果有拉尔夫跟先手，你可以拿，你可以拿。如果你是只有先手没有拉尔夫，或者是只有拉尔夫没有先手，我都不推荐拿，
都不推荐拿。好，那我们的今天的讲评就到这边，如果你有什么问题，或者是我还有些地方没有讲到，果然我想到了，食物是多少？食物是免费的，兄弟，食物是免费的，有没有看到一大堆食物？所以这个卡是很值的，如果你有存在我刚刚讲的那几个条件，可以拿，是可以拿的。OK， 好不好？因为它食物免费，然后如果你有刚刚讲的有拉尔夫有先手，那你可以拿，它的魂是不错的。OK， 好，那一样，我如果讲的不完整的地方的话，你可以在底下留言再问我。OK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开到这边，拜拜。